好，另外我们就要来看到了食药署的特权疫苗是不是又增加了呢？国民党立委林奕华，他昨天是再度的爆料了，食药署是利用卫生单位第一线防疫人员之名，是再度的将疫苗生产以及疫苗仓储物流的人员，一共是2335个人，偷藏到了第二类特权疫苗施打的名单当中，而且呢，施打的人数竟然是比整个食药署加上疾管署的施打人数都还要来得多，而且呢，还拒绝公开相关细部的数据资料，形同是黑箱的特权疫苗。药署被踢爆严重特权超打疫苗，因为编制不过646人，但打疫苗的人却飙到200%，临时工委外人员加替代役就600多人，还有个特别单位叫财团法人医药品查验中心。但夸张的是，这个医药品查验中心工作内容包含药品核准、文书查验。蓝军炮轰，天天坐办公室窝实验室的人，凭什么比照防疫人员优先打苗？这根本是很荒唐的事情。你们这些相关的业务真的有跑到第一线吗？如果你们都认为危险的话，全台湾这么多的上班族，为什么他们不危险？根本就是一种图利自己的行为，还好意思辩解？在我看来，这种人就是厚脸皮。我老炮轰，坐办公室的比邮局前线人员、公车司机风险高吗？这些省国产疫苗的怎么不打高端？守仓库的吃最饱啊，是这个意思吗？你们这些人天天支持高端，你们凭什么给我打莫德纳？从蔡英文以下，民进党这些官员，包括民代，你全部给我打高端。蓝军再踢爆第二类官员名单中，疫苗生产人员加上仓储和物流人员高达2335人。卫福部坦承，其中包含疫苗药厂人员，难不成高端联雅员工通通没打高端，手臂全都没献给国产？对不对？连你高端的这些所谓的疫苗生产人员，你没打莫德纳，这是全世界最大的讽刺吧？好像演戏一样，自己的剧团里面的人不看自家人的演戏，到隔壁戏院看别人演戏。嘴巴爱台湾啊，其实最爱是自己啊。高官嘴上挺高端，但至今没人打高端。升高端的食药署，从大官到临时工，司命狂挤优先名单，就是没人把命交给高端。记者吴俊伟、李璇台北报道。好，所以呢，我看到随行话就说了，这是不断膨胀的绿色特权呢、哦，还有这个 ZYUCH， 他说官员早就两剂都打完了啦，怎么可能还在打高端疫苗呢？然后呢，还看到谁呢？这个是 Pola Yan 啊、哦，他说都是政府挡疫苗的后果，不买国际认证的疫苗。另外呢，还来看看哦，很多人都在说啊，这个 Ruby 他说嘴打高端，手臂不诚实，所以大家都觉得嘛，这个不就是又是一起的这个特权疫苗吗？另外我还看到洛瑞松也来了， Cathy Fu、哦、还有这个是 David Kovalech 也来加入我们了，小丑鱼有看到你， Wen Kai Ling 还有明天晴跟爱情鸟也看到你们了。另外我们要来感谢一下万军的抖内、哦、万军是说小太阳早安，辛苦了，美好的一天就是从宜林的晨报开始，气象也要仔细看哦。好，我们也是感谢万军的抖内。那么接下来另一个新闻焦点我们要来看到，就是从今天开始呢，又有部分的场所是再度的松绑了。我们先来看看有哪些。其实呢，不是永远都这样松绑下去，是8月10号到8月23号这一段期间，我们国内的疫情警戒目前就是维持在第二级的部分。那么陈时中他是强调了，比较有变动的，就是符合一些相关的防疫管理呢，是可以来开放的。包含了什么呢？像是啊，社区大学啊，或是有一些照顾关怀据点呢、啊，还有亲子馆等等，都是可以重新的来开放。另外就是桌游场所，民众呢，你不能够在里面玩桌游，但是你可以进去买桌游，然后呢自己回家来玩，但是不可以在桌游场所里面玩桌游哦。那另外就是大家期盼很久的游泳池，现在也是可以重新开放，民众可以进去游泳。但是要特别留意，就是淋浴的设施啊，还有这些 SPA 区呢，以及烤箱其实是维持不开放的、哦、所以你去游泳的话，你可能就是没有办法洗澡，你就要自己这样湿哒哒的回家哦。那另外再来看到超商的部分呢，很多人去超商都喜欢哎买个茶叶蛋啊，或是买个关东煮啊，现在呢也是可以重新来贩卖，但是有一个前提哦，就是呢要是店员来帮大家夹取，所以顾客是不可以自己夹的，这个部分也是要特别的
留意，有些呢超商可能他们的规定就会不太一样了。那么户外的部分呢，来看到现在是高山的营地呢，也是重新的来开放露营了。但是原则上就是一人一个帐篷，但是你如果是同住的家人，你可以睡在一个帐篷里面。那另外就是营地内的帐篷跟帐篷之间呢，都是要保持社交距离的。而紧接着呢，中元节很快就要到来了，内政部也是特别的提醒所有的民众，寺庙如果是开放民众来参加普渡的话，就是要尽量采取预约登记，并且呢就是要派代表来祭拜，那在维持社交距离，采十连制、量体温，还要做好环境清消等等的防疫工作。那么另外呢，我们来看到还有什么也是松绑了，就是包含了按摩店。但是现在有云林业者就投诉了副业之后遭到园警取缔，但是他不理解的地方是呢，同样都在斗六哦，但是几条街外不同辖区的是可以营业的，他就觉得很奇怪啊，难道现在警方是一视两制吗？那现在警方他们有出面澄清说，这个副业的条件必须是要有按摩技师的技术证照，那么执法有理，并无不妥。泰式按摩用热水轻轻按摩舒缓双脚肌肉，好不容易等到降级松绑，员工在衣领别上小扣子，上头标示已通过快筛筛检，但在云林这间按摩店，店家开门复业，等到的却是员警上门。三四名员警到场取缔，理由是店内的按摩技师必须有技术执照，但让业者不满的是，警方执法一视两制，几条街外的按摩同业与他相同情况就能复业，为何就他不行？啊，我有打电话去给其他派出所说，是否也是的都这样？他说没有啊，我们都有营业啊，就是可以开放啊。按摩店拉下铁门，大门深锁，但警方说一切配合县府稽查，并无不妥。绝对没有这一个一视两制的一个执法的标准，这从业人员必须领有合格的一个证照。警方解释，其他同业其实都有出示技术证照，执法有理，开出告发单。至于是否裁罚，将交由卫生局裁决。记者廖文斌、林元斌、吴鹏新，云林报道。好，接着我们持续来关注到新北市的疫情现在是趋缓了，那么市长侯友宜就宣布了高中以下学校今天开始是可以开放复课，不过人数是需要降载为全校的三分之一，而且上课的时间要固定座位还有固定成员，那么是以半天为原则，老师上课也要施打疫苗14天，或是就是持着三天内的快筛或是 PCR 阴性的证明。那么另外体育训练也是有条件的开放，室内是20人，室外40人为限，训练的时间是不可以超过3个小时，而且复课的时候需要全程都是佩戴口罩，落实十连制，维持通风以及社交距离。那么只要有一个人确诊，就要全数停课。好，但是很多教师真的就是等不到第二剂疫苗，那么9月1号开学的时候就担心这个保护力会不会就是不足呢？那么现在北市的副市长蔡炳坤，他在9号的时候就指出了，北市将会在9月27号到10月7号，就是为高中、国中、小学的教职人员来接种第二剂疫苗，那么请中央是确保疫苗能够到位。北市议员侯汉廷他更是提议，那么教育局应该也可以来免费的提供教职员快筛剂，那教育局就表示他们会参考并且研议当中。不过现在正值暑假补习班招生的旺季，但是就受到疫情的冲击，面临了前所未有的困境，加上纾困申请真的是非常的繁复，那一等就是2个月，超过40%的人他们根本是领不到的，那业者就喊说真的是快要撑不下去了。补教业者呢，他们就痛批啊，这个纾困根本就是一场骗局。暑假招生旺季，补教业者却迎来最寒冷的夏天，疫情冲击亏损上百万，纾困4.0更频频卡关，等不到救命金，业者就快撑不下去。一开始我们就踢到铁板了，因为疫苗我们一直找不到，行政院说要加快加速，落袋为安，我们真的听听业者抱怨审核速度牛步，一等就是2个月，拨打纾困专线也没人理会，超过40%的人还领不到救命金，痛批补教纾困根本是一场骗局。本身啊，他最大问题在他当初整个设计太复杂，他必须要补习班先登录完了又送件，教育部这边呢先初审，然后复审，然后核定，
然后再拨款，所以这整个速度都搞慢了。初审复审程序过于繁复，大家都是内行人，好不好？不要让业者等到海枯石烂，不要让我们的补教业成为这次纾困4.0的孤儿。政院执意推五倍券，要帮助产业复苏渡过难关，但对补教业者而言，疫苗打不到，纾困金看得到吃不到，还没振兴就已撑不下去。记者王仲林、林佩杰台北采访报道。